神启动。嗨，大家有玩原神吗 ？FA 工作室最新作品《雷电将军》，本名雷电影，是游戏原神里面的角色。这次弄了一套至尊版，20000多块开箱给大家分享。这次出的两种造型都跟游戏本身一点关系都没有，就是设计成日常生活跟海边比基尼的服装，脸部也是工作室一贯的风格，直接写实化。第一款造型是这个一堆破洞肚脐吹风的保暖针织毛衣搭配紧身牛仔裤，第二款穿着清凉戴着墨镜，表情严肃依然拔刀，十分冲突。那实体如何？我们一起看看吧。就又吃土了。包装依然是老样子，还蛮有质感的。一共分两箱，外面有打勾日常或是比基尼。重量尺寸仍然被指甲的胶带覆盖，胶带还是用这种消光黑的增加质感。这次不大箱，可是超乎预期的重。割开包不是割开来包成这样，好感度倍增。拆开来玩 GK 什么防撞箱都看过，第一次看到这种礼盒。只是这个我直接以为是整箱燕窝，隔壁又是黑色雷切，算是比较高阶的人数。侧面一边写着周年款，另一边就写着 FA 自家 logo， 严厉夸奖。这样开箱方式非常舒服，然后最上面直接摆着一张不知道干嘛的大卡片，里面依然是老样子，灰色保亮加上绑带。然后来看隔壁是开礼物盒的方式，打开来依然看到不知道可以干嘛的没那么大的卡片，两张黑卡图案还不一样，打开之后就是一样的配置，两本课本是一样的，摸起来质感还蛮享受的，是本好书，背面有抖音号跟脸书，里面就这两年的作品分享，我懒得介绍，台中的朋友可以直接到魔都玩具店，那里整面墙什么都有，地址就老样子放在资讯栏。好，回来这次至尊版就这两箱，每一箱里面是两层，分件算蛮少的，上层就这六大样，下层就多了一些，单个耳环跟蓝丁胶，人物加上超帅的刀，隔壁是方形大底座，上面看起来就柏油路加上水沟盖，还有看不懂的饼干配色，瓷砖人行道，最后就是有小运笋的皮带，成了一个法式一个法尾底座，拿起来可以看到宝丽龙真的扛不住，用料真的给满，上层这个印有 logo 超高质感的绒布，里面装的是金黄色铁牌。虽然主要还是编号用途，但这个用心这个诚意我完全感受到，背面也是满满的原神感，然后打开这个高级小信封，贴起来是用金黄色写轮眼做的，我的火字一直再次点燃，打开来之后只有一副过年发牌很适合的手套，上面这个大信封打开就是组装步骤，比基尼版本跟日常版本都是同一本，一页就一个步骤，排版这样搞我还以为我在逛宝格丽。那先来看底座，有点重啊，小小一块要 7.4 公斤，底部没什么图案，除了重到可以砸死人，其余毫无亮点。看前面有点大师球的感觉。不知道干嘛的雷电咖啡店招牌主打三勾玉幻术，就是你没有喝，但你以为你喝了，然后一直重复刷卡动作的阅读体验。来串场的八重看起来还蛮可爱的，还原度我不知道，尾巴可动。这次先从下往上看，脚趾修得很细，指甲一点点白白的都有做，鞋面的形状看了我有点头晕，脚环是不能动的，后面有高跟鞋的蝴蝶结，习惯抓脚的人拿的时候要小心，牛仔裤看起来很有弹性很好穿，侧面做的刷色感觉就是有品牌的，口袋头叠了一个三勾玉的图案，怕别人认不出来它是雷电影，整件裤子还有腿型我都蛮喜欢，就是这个侧面缝线做的有点大，摸起来好像感觉定了一整排定数针，背面这个膝盖部位的皱褶还蛮加分的，然后这后面有做拉链更加分了，整个肤色都蛮好看的，手指也是处理的很有气质，针织毛衣看起来柔软好穿，这个针织被身体拉扯的呈现还有上色的感觉是个大工程，也是个好设计，毛衣袖子盖过手腕的感觉就特别有气质，这样这个指甲就蛮好牵的，衣服是做分件组装的，但不能拆，或者说可以拆但装不回去，专柜有一些组装痕迹，代表工作室出货前是有帮忙检查的，这样子的工作室出货后后续问题特别少，配套腰带没什么问题，也蛮好看的，就是内侧有撑一点绒布更好，轻松把两边按下去，这把刀超帅，我也想要一把。这边不要按照说明书的步骤，在上面装很容易整个就连皮带一起掉下来，先把刀插好再一起组上去身体。皮肤有点透红的呈现，眼白也有点血丝，刘海有点长了，建议去一趟西门町，头顶也顺便补染一下。左耳有一个小耳环，
右耳要自己装，考验各位男性手指性能。整个细致的发饰加上精巧的上色处理，有点像我住家的窗帘绑绳。这边还有一撮小辫子，沾上蓝丁胶插上之后，来看小发饰，蛮像宝可梦那只花舞鸟。按上去之后，来看看脸，哇塞，漂亮！直接把头丢上去，两个字香。用料跟品质大概就是最顶了，整个摆起来就真的很好看。就是真的不要太在意到底哪里会有这么奇怪的衣服，也不要去思考这件裤子明显腰尾不符，而且前后都有拉链的问题，看这身体就真的性感。然后来看另一箱更轻两版，先来看金条，在数字编号变得特别小，然后增加了比基尼的标注，其余尺寸形状排版都是一样的。其余上层就是两只手跟内裤，还有这颗头。主要是男的可以看到他把头发绑马尾戴墨镜，下层的配置一样干净舒服。人物本身是素体，先穿了一件衣服来套了塑胶带。素体的上色我觉得是在一个非常高的水准，轮廓的设计还有肚脐的形状都是我喜欢的样子。还有一组耳环，我是不想拿出来，太容易不见的东西。然后这边还有一组马尾，就真的很像马尾。然后是红线绳跟比较硬的三角形，细绳的纹理都有做超细的，转过来没有电保护，完蛋，一定刮机。然后是一个比较小的底座，就依然很重，好像材料不用钱一样。最后一个小手圈就是这一项全部的东西，脚趾的做法也是修得比较精细的。你们一定不知道，早期这些地方都是糊在一起，跟鸭子的蹼一样。鞋子是一种高跟木屐的感觉，背后依然三勾。比基尼是用磁铁的方式穿上，在这么细的绳子里面塞磁铁会不会太疯狂？但是有为。这个长度好像不太够，请将军登机，然后先丢上拔刀手，套上手圈，再组装右手，把头丢上去，再植发。那这款高度至少要抓55公分，比官方公布的稍微高一滴滴。日常版本的宽跟深31没问题，轻量模式是18×23。那这体观赏体验直接拉新高，第一次看到会脸红，不好意思一直注视的作品。开箱跟组装体验感都很好，我最在意的收藏仪式感也很到位，在艺术跟色眯眯之间拿捏的又拿又捏的。当然也不是因为过年狂说好话，在身体跟皮肤的细节，我希望可以加入一些血管清净元素，因为是侧脸，手又在脸前面，所以摆放角度有一点点需要考虑，连的写实化效果就各有所好，我只能说品质很好。如果你是喜欢动画头雕的，你一定要买下一款八重，附赠头雕会跟着八重一起出货，就真的是好工作室，而且还这么懂性感。这边还有一点比较可惜，就是两个人物因为脚状的不同，所以并不能交换站。再来就是并排的话，底座的颜色跟纹路没有做到可以延伸的设计。在关键菊花的部分，两个版本都有做出来，也有一点差异。豆豆那边跟妹妹那边也都有呈现。碍于公开尺度跟大众观感，我把原始影片放在会员专属清单，也会把照片全部提供给喜欢 FA 工作室的群友。毕竟分享艺术雕像，赤兔侠还是有提供给更多人研究鉴赏的使命。那今天分享到这边，这次内容比较多，影片比较长，谢谢大家观看，下次玩具见，拜拜。